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下宝马的底盘老化异响的整备方案。到了一定的年限哦，底盘的胶套都会损坏哦。这个是下摆臂的胶套，你看开裂这么严重。还有这4个是左右擦臂的胶套。所有的底盘件整备都可以单独更换胶套，除非是焊在上面的球头没办法换，其他胶套全部可以单独更换。还有这边前后的减震跟减震的上座跟轴承哦，打方向过款的时候方向会响。这个是减震的缓冲胶，你看坏成这个样子。这是后减震哈，严重失效，根本一点液压感觉都没有，我直接压到底。大部分车型只要超过5年6万公里，你就要及时检查底盘胶套以及减震是否失效。关注我，整车翻新，以修为主，以化为辅。